好，大家好。自从安卓 P 系列今年8月份正式推出，国内外安卓厂商阵营也纷纷跟着谷歌爸爸进行适配更新。国内外手机厂商以安卓 P 为基础的自家系统做得怎么样呢？到目前为止，各家的系统体验又如何？带着这个疑问，今天我们就来看一看当前几部主流旗舰在系统这一环节表现如何。今天咱们是系统小专题，由于测试篇幅有限，我们就选起当前比较有代表性的4款手机进行系统对比。万物基于MIUI 的小米8、MIUI 10.0，当前大热的安卓机皇华为 Mate 20 Pro 的 EMUI 9.0 和老牌安卓大厂三星 SU Plus 的三星 Experience 9.0。最后咱们再带上以流畅细腻著称的陪打选手苹果阵营的 iPhone XS、iOS 12.1。OK， 既然是系统测试，我们第一项就来测一下大家常用 App 的冷热启动速度。熟悉我们的小伙伴都知道，我们有一个20款应用的2轮打开速度测试专题项。但是既然是系统专题，今天我们就将测试的应用增加到30个，看看这4款主流旗舰表现如何。先说明，我们在开始测试之前，把这4款手机全部都重置了系统啊，我关闭4台手机后台的所有应用，冷启动这30款常用 APP 并计时，每款机型测试3次，取其平均值。华为 Mate 20 Pro 搭载的 EMUI 9.0以1分57秒的平均速度排名第一。大家可以看到 iPhone XS 的速度也非常快啊，但是以2分04秒的平均速度位居第2。接着是三星 SU Plus 的三星 Experience 9.0，以2分38秒的平均速度位列第3。最后一名是小米8的MIUI 10.0，以3分11秒速度完成，与第一名的华为 Mate 20 Pro 相差有1分多。当然要考虑到价格因素啊。接下来我们在不关闭这30款后台应用的情况下，在热启动。本次测试 iPhone XS 以不到1分钟的平均速度位居榜首，华为 Mate 20 Pro 与 iPhone XS 相差22秒，排名第3的是小米81分48秒。本次垫底的竟然是三星的 SU Plus 2分13秒，平均热启动速度都快赶上冷启动的时长了。下一个环节，我们再来看一下日常支付时手机扫码的情况。这也是目前无现金时代日常生活中大家必不可少的一项。移动支付几乎已经普及了。我们在同一位置、同一二维码的情况下，分别用这4款手机进行扫码测试。通过慢镜头可以看出 Mate 20 Pro 搭载的 EMUI 9.0 是最先响应的，最先进入支付界面。但是下面的数字显示就没有 iPhone XS 的 iOS 12.1 来得快，位居第2。接下来就是三星 SU Plus 和小米8了。在微信二维码扫描环节 ，Mate 20 Pro 最先进入扫码界面，并且显示出数字键盘。第2是小米8的MIUI 10.0，iPhone XS 进入扫码界面最慢，三星 SU Plus 依旧垫底。除了日常支付，还有一个我们常用到的朋友圈拍照分享。好的风景、有趣的事儿，往往就在那一瞬间、那一刻，想要留住、立刻分享就得快。通过同样慢镜头，我们可以看出华为 Mate 20 Pro 最快调出相机，进入拍照准备。接下来是小米8的MIUI 10.0和三星的 SU Plus 三星 Experience 9.0。没想到 iPhone XS 在这表现翻车，从相机调用到画面显示清晰都是最慢的。说完日常生活细节方面的系统优化，看看这4款主流旗舰给游戏体验带来了怎样的具体优化。在自己战场中，华为 Mate 20 Pro 搭载的 EMUI 9.0手动最高画质下，帧率曲线非常稳定，直接上破解 HDR 高清画质，极限帧率下没什么压力，平均帧率57帧，最低没有跌破50。当然，其他3款手机呢表现也都非常不错。而在游戏的过程中，想必大家都经历过进行到关键时刻被朋友发送信息、打来的电话所打断，影响自己的王者时刻，吃鸡一枪耽误大事。于是我们也进行了专门的测试，在游戏进行的时候，分别给这4款旗舰手机发送 QQ 消息、电话、微信消息。小米8的MIUI 10.0和三星的 SU Plus 在王者荣耀刺激战场中，对于微信 QQ 的消息都是在游戏画面顶部弹出一长条通知信息栏，而对于 QQ 电话和微信电话则是直接从游戏界面切换到通话界面，影响游戏体验。而 iPhone XS 的 iOS 12.1 对于微信 QQ 电话类的消息都是在游戏画面顶部弹出一个长条通知栏，上滑忽略，点击进入。华为 Mate 20 Pro 搭载的 EMUI 9.0在游戏中接到 QQ 或微信电话，会将通知以小幅窗的形式出现在游戏的上方，左边点击忽略，右边点击查看详情，可以对消息和电话进行简单处理这一点还是不错的。总的来说，今天体验的这4款主流旗舰的手机系统中，或多或少还都存在着一些小问题啊。综合来看，三星 SU Plus 的 Experience 9.0 综合表现相对差一些，30款应用热启动打开最慢，二维码速度的扫描环节也都在倒数行列。小米8的MIUI 10.0在二维码扫描环节表现不错，其他方面表现稍差强人。
人意，当然也必须要考虑到价格受限因素。iPhone XS 在30款软件热启动环节表现出色，但是在微信扫码拍照环节表现相对不佳。而 Mate 20 Pro 搭载的 EMUI 9.0在本次测试中30款应用的冷启动方面排名第一，支付宝、微信也都非常迅速。更新一版系统之后，之前我们提到的掉帧问题也有解决。进入游戏中实际体验，这次麒麟980在 GPU 方面的提升，还有主流游戏的优化也都非常不错。各家厂商系统环节，这个在过去的测评视频中几乎是必点菜，但是随着各家系统的逐渐完善固化，开始变得越来越弱。在很多测评中，也包括我们，基本上都是直接说特点，竞争压力逐渐减弱，有一些厂商就开始出现一些花花了，比如还在系统内置广告的，希望各家不要丢了西瓜捡芝麻。硬件是一方面，软件方面更容易让用户产生粘性。我想，因为习惯了某个好用的系统而一直使用这个牌子的手机，这种小伙伴应该不在少数吧。OK， 本期系统小专题就跟大家聊到这儿，大家还有想看的小专题，欢迎在下方留言评论或者是私信。本期视频就到这儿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